哇，这构造还蛮特别的哦。这个磨豆机，然后这个是调整器。哇，基板真的太厉害了。哇，那个分向器居然3颗。它的基板是双层的哎，太强了。哇，这后面的接都接在后面呢，这边接线都在这边。第3个。接线都在后面，那双层板。水位感测器在这里，哇，超强的，这台真的超强，最新款的了啊。它这个什么编号？刚才是760吧？760，看一下。我看懂啊。哇，做的真的太棒了，这成本蛮高的哦，真的。7840啊。7840啊。CVA 7840，米勒7840，这应该加新哦。不错，这个保养也不错，也蛮多的。